吃新鲜核桃啦！今天要打核桃，我们的山核桃已经成熟了，你看都炸口了。现在核桃就是上油上香的时候了。来，英子给你们分享一个夹核桃的小方法啊。夹核桃就夹这两边就可以了，看夹4下就能夹开了。待口冷冻的话，放大半年都可以看。完整的山核桃就剥好了，老人、孕妇、小孩都可以放心吃。现在都是自然炸口了，你们看，吃的时候撕去它这个果衣，它是一点苦涩味都不会有的。喜欢的姐妹们赶紧去拍吧。